好，透过这个画面，刚刚可以看到，稍后佩洛西就会直接来到总统府，要跟总统蔡英文见面。好，在稍后呢，如果最新的画面，我们继续带大家来关心了。好，不过这回佩洛西旋风式的访问台湾，其实造成两岸之间的情势升温。当然呢，北京政府倒是激烈的反击。央视军事在三号凌晨公布了解放军的东部战区，二号晚间在台湾周遭进行一系列的联合军事行动的影片。这当中呢，就包含了歼20的隐形战机晚间也出击了，还有很多辆的导弹发射车在夜间行驶。好，另外呢，大陆的官媒新华社在二号晚间11点左右还发布了公告，表示说呢，解放军将会在8月4号12点到7号的12点，在台湾周遭的多处海空域进行军演，并且呢，要组织实弹射击，要船只和飞行器不要进入。现在呢，被形同是封锁台湾3天，而且这个部分是从海空域来进行的。好，透过这张图呢，我们进一步带您来看看这6个区域到底是位在哪里，分别是在苗栗的西北部外海、基隆市北部还有东北部海域、高雄市的西南部海域、还有屏东县的南部海域，再加上呢，在这个花莲东部太平洋海域等等。好，其中有一个地方特别引发大家关注，就是位在这个的演训区域，因为呢，它距离高雄港大约只有20公里。如果我们相较26年前1996年，当时共军划出的演习实弹射击区域，好，这一回在东部还有巴士海峡，您可以看到都出现大规模的这个海域了。现在形同台湾的东南西北被四面包夹。好，对于这个部分呢，国防部的说法是如何？他们说会威胁到港口的都会区。好，当然呢，现在有很多外界有很多的分析哦，尤其是因为呢，台湾现在看起来被这个6大的演训区域所包围。国防部的说法是，中共这回公布这次的演习是在凸显希望能够用武力解决分歧、破坏区域和平稳定的心态，已经威胁到台湾的重要港口还有都会区域的企图心，其实是无助于中国的国际形象，也会伤害到两岸人民情感。国防部对于这个部分呢，是表达严正的谴责，但是呢，现在已经严密掌握监控，加强戒备，是以料敌从宽、遇敌从严的态度，缜密的准备各项的战备计划，同时强调要有决心、有能力、有信心，确保国家的安全，请大家安心。好，但是其实从佩洛西的专机降落之后，大陆方面真的是频频做出了反应。这回是大陆的官方媒体《环球时报》的前总编辑胡锡进在清晨的5点25分左右，在微博发文提到，这场博弈的帷幕刚刚拉开，佩洛西窜台得逞了，我们没能半飞穿越台湾岛，这点我也很遗憾。但是必须看到，博弈依旧在持续当中，它可不是佩洛西在台湾这不到24小时的事情。好，当然解放军宣布要围着台湾在6个地区同时进行实弹军演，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不过瘾是炸鱼，但是大家知道台湾会有多害怕吗？这样的阵仗每一个区域单独看其实是演习，但是如果合起来看的话，哪里只是一般的演习呢？他们其实就是武统台湾的一次综合演练啊。当然现在针对这个部分，外界说台湾已经被海空封锁，将会长达3天的时间。对于这个部分呢，国际的战略专家张晋老师说，台海危机确实在提升，但是呢，他并不认同用封锁来形容，而是要用武吓来警告台湾不要走向负面的方向。我们明显的可以看到，中国大陆啊，北京对付、应对这个问题的基调、基本上可以用8个字、来形容，就是文攻对美，武吓对台。我认为这6个超演区域之中，这个有人把它诠释说是这行从对台湾封锁3天，我认为我其实不太同意这个说法。因为为什么？因为这些超演区域之中并没有完全把我们对外的港口以及我们能源输入的几个接收站，譬如说高雄永安或者台中港那个地方完全给封住，同样的基隆港那边它也留下适当的通道。但是呢，画了超演区有没有风险，会不会让人心里不舒服，那是当然的。有没有可能会误解误判，我相信也是可能的。但是可怕的结果就是说，
今天假如这个操演顺顺利利，也就是完成之后，未来啊，这个共机或者共舰啊，越过海峡啊，这个我们一直强调那个中舰，但是中国大陆绝对不接受那个中舰，而且确实中舰在国际法上也没有那个地位，也很难去约制啊，就是啊中国大陆啊那边的行为。所以两岸是正面交往的时候，中舰或许还可能有点意义。两岸啊关系搞成这个样子，我们就必须要面对。假如这次啊军事操演完，我认为未来啊这个常态性的在台湾海峡周边，也就是你现在看到这些操演区啊这个周边，那共舰会越来越近，共机啊也会越飞越近，是不是有可能啊这个施压到哪一天？真正啊就是啊擦枪走火，这个危机啊确实啊在提升。所以在表面上，当然我们心里非常不痛快，在我们周边的演习给我们啊可能有误解误判的可能，但是呢在那边啊各种张牙舞爪，而且啊在那边啊舞棒弄棍啊，其实就是希望我们能够悬崖勒马，不要再走向啊继续走向负面的方向。水神的成分是什么呢？再跟大家介绍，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所以呢它比较温和。怎样有的人对酒精比较过敏的人，他可能没有办法说一直喷酒精，好，但是呢用水神来消毒双手的话很安全。好，那怎么买呢？欢迎大家上我们的快点购网站，好，就可以买到。